一些狼人婚前婚后的变化。首先我们看一下这位靓仔，你能想象出来他结婚后会变成这个样子吗？真的是光阴似箭呐！这位酷似谢霆锋的帅哥，结婚后仅仅两年他就变成了这样，家里唯一有精神的好像就是他们的小孩了。最明显的是我们杰伦哥，结婚前的 MV 都是美女作伴，婚后的 MV 只看到他拿着吉他独自弹唱。再看一下这位兄弟，结婚前妥妥的小鲜肉一枚，到结婚后，就说你不注意形象，你也不至于挖呀。还有这位靓仔，结婚前身材不错，结婚后啊，我只看到心情不错。再看这一对，结婚前看起来还挺时尚，结婚后呢，你们两个是一起发胖了。再看一下这位兄弟，哇，结婚前真的是又瘦又帅呀，结婚后啊，我快认不出来了。还有这位小哥，结婚前是浓眉大眼，看起来挺有艺术气息的，可婚后却变成了这样，还有这样。再看一下这位小哥，哎呦，结婚前看起来挺阳刚的，而结婚后我却看到了岁月的沧桑。再看一下这位男生，婚前白白嫩嫩，婚后却是白白胖胖。还有这位靓仔，婚前有一股社会气息，结婚后却有一股社会气息。再看一位靓仔，婚前的时候眼镜比脸大，而婚后的时候脸比眼镜大，这还是同一个人吗？还有这位兄弟，婚前的时候看起来身强体壮，而结婚后，最后我想问一下看视频的各位，你打算多少岁结婚呢？请在评论区告诉我。